557案，493例，有355例，是351例，332例。I never felt that way. Phone's been ringing 20 times. I don't seem to mind, cause you're bothering me in the best way. Hi, 今天是我们送便当的第12天，然后送机器的第4天吗？对，第4天。然后我今天特别请我一个朋友 Karina 来帮我们拍我们一天的行程。那我们现在要出发去三军总医院，有点塞车。对 ，Yes， 来台湾，快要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我今天呢，一整天要跟着 Olivia 妈妈，也就是嘉永杰阿姨。跟着他一整天去发送便当给医生护士们，也有发送呼吸器给医院，让有需要的人用。然后我们今天总共要去3个医院，现在第一个要去的就是三军总医院。希望这支影片可以好好记录下来，就是第一线人员的辛苦，还可以记录一下我们可以怎么帮助他们。到了，是刚刚那家富邦也有帮忙，这些是临床的护理师，还有万安的副总，跟他们一起拍照。今天万安跟富邦捐了，一起捐了20台呼吸器。我应该是有买对东西的。shopping 我很会。连耗材你都买了。是不是一定要的？耗材也很重要啊。对啊。我们这个耗材还蛮贵的。真的。没有，因为我就是说要买全配啊。对，就是所有的，不是只有这一台空机啊，空机拿来没有耗材，没有配上去，他说。那这个耗材其实消耗。是是是是，可是我有去调查，是不是后来健保有进？后来健保，可是有些耗材并没有。真的、哦？其实我们反正希望这机器有了之后，假如耗材的机器有，希望是可以先耗材。好，希望是可以先耗材，其实耗材也很贵。好，了解。所以并不是所有的耗材都有进。耗材。收到，我现在是许愿的那个。对啊。好 ，OK。耗材也是还蛮贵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谢谢。真的，这变得这么英俊挺拔，没有，好帅气哦！救命！我跟贾小姐照一张。好了。他们现在接送完呼吸器，跟护理员帮护理员他们加油，然后也要就是采访一下。他们这样一整天下来真的很辛苦。基本上交给我，因为我早上起来我们突然说，我要拿一大堆手机，然后帮我回复一下看大家有什么需求，然后我就拿出我的电脑，他们早上开始可以帮我回复很多的需求。你的起心动念是帮我很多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是只能就做呗。对，我也不想听那些奇怪的东西。对，他们做给我的。对，心就好。真的。
嘉荣杰这边，我可能是一部分，我现在在外面。就觉得说我想要做一件很温暖的事情，那因为我自己很喜欢比赛啊，跑步啊什么的，那是不是在路上就会有人会跟你说永杰加油加油加油，那我就跑得很累，觉得说哇快要死了，可是想要人家跟你加油，你就好吧，那我就继续加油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那是一个很棒的很温暖的鼓励。好，那我就想说，那我也想要帮医护人员加油，我就想说应该是说我就想说现在最辛苦的人是谁，我觉得是医护人员，他们也是最重要的人，所以我就想说那我要帮他们加油，那因为我每天在家就很爱做饭嘛，那我就觉得说那他们让他们有一个很疗愈的一餐也很不错，所以就是很单纯是这个念头，然后就开始送爱心便当。我觉得很开心的是每一个就是餐厅接到订单的时候也很开心，他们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是开心的，然后可能有一些店家只跟我收成本费而已，我真的很感动。
然后我们就把这个便当送到前线，然后你也可以看到护理人员们也很开心，因为他们真的很辛苦，然后就越来越多的人加入，有饮料店，每天都有饮料店的加入，然后还有甜点店，对，然后我两个女儿也来当我的这个助手，他们负责帮我联络这件事情，所以大家一起加油。那你觉得现在有最缺什么，或者最需要大家帮助什么吗？我不知道耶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就是要把我们台湾人的勇气跟我们的怎么说呢，我觉得就是我们要很团结啦，对，然后我们要很正直很善良，一起来对抗病毒。我心病耶，我跟妹妹负责便当这个部分，那我是主要是联络那些食品便当的公司或是饮品的公司，那我妹妹主要是联络医院，我们两个就这样一搭一张一唱的互相配合这样子。然后我觉得比较感动的瞬间是，就是很多厂商其实都自己主动来，就是密我妈妈这样子，然后主动说他们想要赞助100个便当、100个饮料。然后我觉得其实，在疫情期间大家都很有爱，然后都有互相帮忙，希望疫情赶快过去，然后台湾可以这样子团结，大家一起加油。耶！我们今天的任务完成，我们今天跑了几家医院，跑了3家。对，然后我们早上3种。然后再送机器，然后再来是3重的医院送便当，然后接下来是新庄的木北医院，然后送我6台机器。可是我们还有机器已经在南部的路上的，对，好棒，天使，仙女，是不是？是，仙女下凡，可不可以靠听妈妈的话？不要，我会叫他听的话。这是我女儿同学。你为什么不听我的话？好好说，你妈妈现在是人间菩萨，还有仙子。我今天听你的话就可以了。还是要被小孩打败，好了。
funny. How can I explain the way you make me feel? All that I can say is I know you. Like you know me, you know that I know you. I know.